哪一句？台湾谚语比喻人生本来就无法永远顺利。台湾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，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花无百日红，人无千日好，比喻人生本来就无法永远顺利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